你要问我推不推荐的话，我觉得一般般吧。韭菜马蹄饺，哇，它这一个饺子挺大的，蘸点醋。哇，它的饺子馅好足啊！我觉得它这馅挺不错，因为韭菜放的比较多，有那么腻，但它这个皮好硬啊，有没有觉得？那它这个皮还有点那种灰面半生不熟的感觉。你看那个韭菜的那个皮还有点半生不熟，就是你熟了之后不是会偏透明一点吗？然后没熟就是会白一点，就像那种原生状态，它就有一层原生状态，一层比较透一点的。我感觉它应该是没煎熟。他家的杨枝甘露，简陋的我都不想拍。他家杨枝甘露就是自取的，那边的话就是一味一味上的，它里面就是这种黄色的调和乳制品，然后加上一点西米露，就这种猪叫什么？是不是叫西米露？对，西米。西米。整体进口里面奶味偏重，明岛海鲜的比它完爆它。它连最基本的芒果和西柚就都没有这两个东西。但他家还有一些别的喝的，他家好像还有那个西米露，椰汁西米露，我等下尝尝看它味道怎么样吧。又来一份牛仔骨，就纯肉了，现在就没有骨头，他把骨头全给你剔在盘里面，然后是带黑椒的，入口先是黑椒的咸，感觉不到什么甜味儿。现在希望减腻吧，找他自助真的好腻。我是一个比较喜欢吃自助的人，基本上，哈尔滨大大小小自助基本上也算是吃过很多。然后早茶自助的话，我一年应该顶多吃1到2次，因为它真的就是你吃一段时间，吃一次之后，你会很久很久不想它。但是你就是有时候人挺贱的，就突然有一个晚上就想吃它。它西瓜挺甜的，我先吃2盘西瓜。现在西瓜好贵哟，我前买了半个西瓜，4点几斤，花30出头。他家我需要批评一下啊，他漏了我们好多菜。我第一轮点的那个，猪牛联动，到现在还没上。我看那个单子上打没打呀？会不会把我们漏了？哦，单子上都没打我们那个猪牛联动，工作人员的这个专业程度需要加强一下。蟹子烧麦黄，蟹子鲜虾烧麦黄。哇哇，汉堡面里面没有虾，就是里面有一颗大虾，好弹牙呀，有点烫。然后蟹子的存在感很弱，就吃不到，没有明显那种爆破的感觉，还行吧，比明岛好吃。椰汁西米露，它椰汁西米露里面竟然有像那种罐头里的菠萝的那种东西，说不上难吃。上面单喝椰汁的话，其实还行，会有点甜。但你放几块冰块，会降低点它的甜度。哇，吃腻了，喝一碗冰的好爽啊！对于那边珍品来说的话，大部分都很腻，其实吃不了多少。然后我一周连着吃2次早自助的话，说实话，我的那个阀值已经破了。猪牛联动，好短啊！哎呦，OK， 猪被我粉身碎骨了。哟，1、2、3，哇，它里面牛年味好浓啊！便是马来西亚榴莲的香味，它不是金枕的香味，是马来西亚榴莲的香味。大家如果没有吃过马来西亚榴莲的，可以吃这个猪牛联动，大家也知道马来西亚榴莲的那种榴莲香味是哪一种。哇，这牛肉好吃，绝子啊！哇，我还可以再吃，并且不是很甜。对，哇，我原来他家甜品都没有踩雷耶，他家蛋挞也不错，一头死猪。我操，我太爱了。就你吃不到榴莲果肉，但是你感觉和你吃榴莲的香味就很像，差别没多少，因为它这个香味好浓啊。百香果双皮奶，真的来了。算了，没有，我上镜了。哇，它这个底下奶味很清爽，
就是不是那种布丁状的，是真的就是那种双皮奶状的。奶味好浓啊，然后上面的百香果的话会让它不那么腻，非常酸甜。他家的甜品我觉得很少有踩雷的，就是今天吃的蛋挞、双皮奶，他家甜品还有喝的挺踩雷的，其余的都挺好的。对，那个榴莲冻也特别好吃。又要了2头猪，咱们来个一口一头猪吧。这吃榴莲的味道真的是一模一样，我太爱这个了。哇，榴莲酥，看酥不酥？不是很酥啊，但是呢，它里面的这个馅，我觉得是不错的。它里面这个馅和明岛海鲜的所谓的猫山王很像，就是那种，因为这个馅的香味比那个还浓一点，皮稍微厚了一点，然后有点油。还是猪好吃。红豆双皮奶刺激，是这种奶状的。再整2串虾，就没啥可吃的了，吃其他的都太腻了。然后咱们来吃点虾吧，减脂。今天算是把虾吃爽了。来张条吧，一张条都没有啊！最后一口。OK， 咱们今天吃的差不多了，就是最后顶多再吃点水果和甜品了。整体来说的话，他家现在就是口味的话，没有以前那么腻了，会有些菜会往就咸上面调整，味型更丰富了。但是呢，早茶这个东西，它再调整，我觉得那个蒸的它还是会很腻好的他家就种类多，然后甜品的品控很好，但是喝的真的降的太多了，我感觉他这个喝的水平就是我宁愿喝他家这个茶。它这个茶确实是挺解腻的，你要问我推不推荐的话，我觉得一般般吧，就是和我预想的有点不太一样。来吃早茶自助的话，其实哈尔滨这几家有别的自助，同价位有别的自助可以选择的话，我更推荐吃别的自助。然后如果是要硬选一个早茶自助的话，明岛海鲜，如果它降一点价格，我觉得和香宫这边来的话是可以持平的。然后我们今天差不多是130块钱一个人。好，就这样，好，大家下次见。